好，咱们继续啊！我现在呢走入了这个步道了，你看啊，镜头翻转一下啊，这就是整个柳山的海洋啊，这都是柳山。你看，这让我想起了这个宜兴竹海。咱们看看这个步道的指示哈，步道的指示牌，你看，步道的指示牌，右边呢是柳山王啊公园，哎，左边呢是祝里，祝里呢据说是另外一个入口。其实刚才我打听了哈，究竟到那边怎么走，我也没听明白啊，就是跟着哈感觉走吧，真有点香港那个味道哈。你看它这个标识牌还是很清晰的，这个步道走在这个柳山王的丛林当中，这不是宜兴竹海，也不是香港郊野公园，而是它们的结合体。你看这边，这都是柳山哈，还真别马虎了，这个古岭这个地方，哎。我去，这下午的阳光穿过这个树叶透射过来，还别有一番味道。刚才啊，我拍摄了不少照片，哎，这里空气真是不错，估计负氧离子啊也少不了。咱们接着走哈，看这步道究竟能通向何方？我现在呢盲走盲游，什么都不知道，还要的就是什么都不知道这个感觉，我也不想知道。哎，看看啊，接着走。哎，不知道前方有啥，也不知道需不需要回来，啥都不知道。我去，前方你看又一个爬坡，真有点香港郊野公园那个味道。香港那个叫什么大潭山郊野公园啊，在港岛上那个，好像有点那个意思。但人家那边是大海，你这边有啥呢？不知道，看一看。哦，这两步有点喘啊，一直在爬高。柳山王公园里边的一个叫森林步道，来这儿的人呢，据我观察，都是当地人，不是当地人也是福建的。你看车哈，不是闽 A 就是闽 B， 闽 B 是厦门那边过来的，感觉上没几个外地人。外地人都在哪儿呢？都在什么三坊七巷，或者西湖公园。西湖公园可能都不多，也就三坊七巷吧。这儿才真正的哎本地人来的地儿，一看就是一家一家的。去就去这种本地人游玩的地方。吃饭也是，就去本地人去这馆子，那准没错。哎呦我的妈！我真有点喘。我背着负重的，还有个大的双肩包呢。哎呦，哎呦我去，前面是不是看到海了？不能，离海还远着呢。我这恍惚间啊，刚才啊上山这路上风光确实不错，看到这个整个城市的这个俯瞰的这样的一个画面。那边逆光啊。摇一摇，那边逆光看不太清，再往前走看一看，又有指示牌了，左边是孤岭老街，孤岭老街也不远，300米，这下去这孤岭老街，老街我先不去，我先顺着这个步道的主干道走，前面好像是个大平台了，是吧？大平台，咱们看看啊，是不是个观景台了？要的就这种感觉。盲游盲走也用不着攻略，攻啥略呀，对不对？我去，果然是柳暗花明，是又一村。既然又一村，我一是歇歇脚，二是要进行大规模拍照了。你看，这好像有这个秸秆哈，这个咱熟。我去，这里风光如此开阔，我270度鱼眼。不是鸟看一下啊，不是俯瞰一下，不平视一下哈。我去，心情有点激动。哦，风光这边独好。咱们稍事休息，一会儿咱们再继续。